1987年6月7日，台湾铁路局举行100年纪念大会，纪念代替为清朝光绪年间到今麦的100年历史。烧煤炭用蒸汽推动的老火车头有着很传统的名字，这些老火车头命名为腾云、御风、掣电、超尘。 为两支脚行路的时代，到时速30公里的火车，搁到时速120公里的自强号，铁路局希望未来火车会使走搁较紧嘞。我相信铁路局今后的前途仍然是光明的。1995年6月7日，中华民国甲美国断交10年来，咱国元首头一摆访问美国。在2部警车、6部2000cc 哈林机车开道下，15部车辆组成的总统车队阵容十分壮观。这次来临是一个突破。针对当时，总统李登辉接受美国方面国家元首级的礼遇，前来迎接的侨胞代表，伫见证咱国突破外交困境同时，拢真激动。